中俄关系和中欧关系完全是两个问题。那么就中欧关系而言，我们认为中国和欧洲是维护世界和平的两大力量，也是促进共同发展的两大市场，更是推动人类进步的两大文明。中欧关系不针对、不依附、也不受制于第三方，双方在相互尊重、互利共赢基础上开展对话合作，将为动荡的世界提供更多的稳定因素。我们看到中欧合作去年取得的积极成果，我仅举两个例子，一个是中国同欧盟的贸易额首次突破800亿美元，8000亿美元，少说一个零，这充分说明中欧经贸关系高度互补。还有一个数字，去年的中欧班列开行了15000多列，同比增长了29%，为推动国际抗疫合作、确保产业链供应链稳定，也为促进全球的经济复苏发挥了积极作用。当然我们看到还是有些势力，他们并不愿意看到中欧关系稳定发展，编造了所谓中国威胁、炒作对华竞争、鼓吹制度性对手，甚至挑起制裁和对抗。我希望中欧双方都对此予以高度警惕。中欧合作已经历经几十年风雨了，植根于坚实的民意基础、广泛的共同利益、相似的战略诉求，具有强大的韧性和潜力，任何势力都不能也无法逆转。中方始终是从战略和长远的角度看待中欧关系的，中国的对欧政策保持稳定坚韧，不会因一时一事而改变。我们将继续支持欧洲独立自主，支持欧盟团结繁荣。同时我们也希望欧洲能够形成更为独立客观的对华认知，奉行务实积极的对华政策，共同反对制造新冷战，共同维护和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。下一步，中欧双方要办好中国欧盟领导人会晤，还有一些其他的重要的政治议程，加强战略对接，拓展务实合作，推进多边协调，深化人文交流，妥善管控分歧。我们要携起手来，共同为这个世界多做一些实事和好事。